观世界，看中国，观众朋友您好，欢迎收看欧洲卫视《寰宇天下》。下面请看详细内容。一场寒冷的冬日风暴正席卷法国，数十个地区因极寒天气而受到黄色大寒冷警报的影响，气温急剧下降，体感温度有时降至-10°C，多个城市纷纷实施紧急计划。在法国北部，星期一是一天的冰点，气温基本在0度以下。随着寒潮来袭，里尔的气温将下降至-3°C，亚眠更是达到-4°C。根据法国气象局的预测，亚眠下午的体感温度将达到-9°C。东部城市如斯特拉斯堡、梅斯和贝尔福最高气温将不会超过0度，而西北部分地区如阿朗松和雷恩气温将在-4°C至-1°C之间波动，体感温度早晨更是达到-6°C。巴黎也越来越寒冷，全天气温在-4°C至0度之间，早晨体感温度将降至-7°C。法国气象局表示，北部的最高气温普遍保持在-3°C至0度之间，涵盖了上诺曼底、上法兰西和勃艮第弗朗什孔代等地。全国其他地区最高气温也不会超过0°C至5°C，只有阿基塔南部、地中海沿岸和科西嘉岛的气温在6°C至11°C之间。仅有法国南部将迎来相对温暖的天气，但是依然寒冷。此外，北部和西部地区天空晴朗，而其他地区多云。圣埃蒂安、格勒诺布尔和多勒等地预计将迎来降雪。此外，阿尔卑斯山和比利牛斯山的11个地区也因雪崩风险而被列为黄色警戒。总体上，40个地区因为极寒而受到黄色警报，还有约50个地区因为降雪而受到黄色警报。多个地方政府已经启动寒潮计划，以帮助受寒冷威胁的人们，特别是那些生活在街头的人。根据俄乌双方的最新战报，俄乌军队仍在多条战线上展开拉锯战，通过进攻和攻势摧毁对方的军事目标。俄罗斯国防部周日称，俄军在库皮扬斯克、克拉斯尼利曼、顿涅茨克等方向击退了来自乌克兰的多次进攻，打击了乌克兰的有效力量和装备。俄罗斯防空部队击落了乌克兰2架苏25战斗机和1架苏27战斗机，拦截了14枚火箭弹、6枚 R360海王星反舰巡航导弹，并摧毁了乌克兰38架无人机。乌克兰武装部队总参谋部周日还报告说，在过去24小时内，前线地区发生了29次战斗，乌克兰军队击退了俄罗斯在库皮扬斯克、巴赫穆特和阿夫杰耶夫卡方向的进攻。乌克兰空军火箭发射器和炮兵部队对俄罗斯军事人员和装备的集结区、指挥所和弹药库发动了进攻。节目最后，我们来看一组简讯。据新华社报道，由于冷空气入侵，日本能登半岛地震灾区石川县等地1月7号傍晚开始降雪，持续至8号，令在外避难的灾民处境更加艰难。据石川县金泽地方气象台发布的信息，受冬季气压控制，石川县等地1月7号普降大雪。受此影响，石川县决定自1月7号晚开始，对途经轮岛市、株洲市的国道、县道等7个区间实施临时禁行。位于轮岛市的能登机场因跑道出现多处裂痕而被迫关闭至24号，能登半岛航路在此期间中断。日本石川县当天公布的数据报道说，能登半岛地震目前共造成石川县128人死亡，560人受伤，另有195人下落不明，2300人因道路断裂等原因被困。日本首相岸田文雄1月7号表示，政府目前致力于挽救废墟下的生命，解救受困灾民以及改善避难者生活环境。1月1号，日本石川县能登半岛发生7.6级地震，并引发海啸。日本气象厅将此次地震命名为能登半岛地震。当地时间2024年1月7日，美国纽约受冬季风暴的影响，当地迎来大范围降雪天气，人们用吹雪机清理积雪。据央视新闻报道，当地时间1月7号，继第一场风暴席卷美国东北部和大西洋中部，带来大范围降雪天气之后，受第二场冬季风暴的影响，美国从加利福尼亚州到伊利诺伊州有超过1000万人正处于冬季天气警报之下。报道称，席卷美国东北部及大西洋中部的第一场风暴于1月7号基本结束，而第二场风暴于1月8号迅速增强，并在落基山脉以东造成广泛影响。据悉，风暴将给美国超过6个州带来强降雪天气，从新墨西哥州北部到密歇根州上半岛，预计将出现至少15.24厘米的大范围降雪。科罗拉多州和新墨西哥州已于1月7号早晨发布了暴风雪警报。此外，该风暴系统将带来大风和强降雨，还可能引发洪水等灾害。
当地时间2024年1月7日，孟加拉国达卡。孟加拉国大选期间，一名选举官员在投票结束后将投票箱密封起来。据央视新闻报道，当地时间1月8号，孟加拉国第12届国民议会选举的初步计票结果显示，现任总理哈希纳领导的人民联盟获得超半数议员席位，取得胜利。孟加拉国国民议会议员以直接选举形式在所属选区选出。以上就是本期寰宇天下的全部内容。更多资讯还可以登录欧洲卫视网站，以及关注欧洲卫视的 YouTube 频道和 Facebook 主页。感谢您的收看，咱们下期节目再见。